本栏目由虫草清肺胶囊赞助播出。秋天咳，用虫草清肺胶囊；冬天咳，用虫草清肺胶囊；秋天咳，冬天咳，气喘、胸闷，用同济堂牌虫草清肺胶囊。凡人有喜，相亲开始了。周一到周五每晚九点，真诚相亲，绝不作秀。欢迎拨打热线电话6861-5868。凡人有喜，我们等你。金猪贺岁，欢乐祥瑞，金猪送福，阖家幸福。凡人有喜，祝您诸事顺利，青春永驻，猪年脱单，事事顺心。2019凡人有喜开播9周年，愿有情人天长地久。凡人有喜给大家拜年了。凡人有喜2019春节特别策划，爱在春天里，春节震撼呈现不同风格的主题爱情，性格迥异的帅哥美女，在欢庆的日子里，他们将碰撞出怎样的爱情火花呢？为了争夺心中所爱，这里有男人间的实力较量，也有女人之间的智慧比拼。学姐，没事。谁能享受爱情的甜蜜？谁又将遭遇落单的辛酸？最终，他们将情归何处？春节假期，都市频道每晚9点，凡人有喜，爱在春天里，陪你温馨过春节，我们不见不散。新春佳节，神仙姐姐降临人间，引得三位青年才俊尽折腰。他从超凡脱俗的气质，深深吸引住了我。跟向贤玲一起，然后比较喜欢他，我感觉我像楚天乐一样。神仙姐姐揭开面纱后，为何掀起了轩然大波？现在为什么见到本人之后发生了改变呢？面纱摘了过后，我觉得完全没得形象，没感觉了。其实我心里还是挺甘心的。现场究竟发生了什么，竟让白衣仙女抱怨不断？其实我看到你第一眼，我对你也没得啥子感觉的，他没得啥子内涵的。温泉池里，他们激烈交战，目的到底为何？面对三位勇士的轮番进攻，他的绣球究竟会抛向何人？我希望我们的结局能够像他们一样圆满。我喜欢你，希望你给我个机会。我很喜欢你。凡人有喜春节特别节目《爱在春天里之神仙姐姐的选择》，精彩内容即将为您精彩呈现。凡人有喜，我们等你。感谢虫草清肺胶囊对本节目的赞助播出。秋天咳，冬天咳，气喘胸闷，用虫草清肺胶囊。爱情靠争取，为爱不放弃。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凡人有喜的春节特别节目《爱在春天里》。我是依兰，我是林欢。又到了咱们这个一年一度我们中国人最重视的节日、春节。今天是大年三十，凡人有喜所有的工作人员，感谢我们热情的观众依然坚守在我们的都市频道观看我们的节目。是的，那我想此时此刻哈，我们的观众朋友呢，一定是围着圆圆的饭桌，守在我们的电视机前来收看本期的春节特别节目。所以呢，我们今天也要给我们朋友们送上一个特别的祝福。今天呢是过年，又是大年三十，所以今天呢，我们的编导们将来到屏幕面前，给我们的所有观众朋友们拜年。来，有请我们的编导。有请。新年好，新年好。今
今年呢是咱们凡人游戏的第九年，感谢所有的观众朋友一路陪咱们走来，真的特别的感谢大家，由衷的说一声谢谢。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给大家拜年了。首先呢，送出一副春联儿：新春福旺，鸿运开，佳节吉祥，如意来。祝大家新春大吉，诸事顺利，新年快乐。那接下来呢，将会马上开展我们爱在春天里特别节目的相亲之旅了哈。说到咱们特别的春节节目呢，除了特别之外还有精彩，接下来的五期特别节目七期风格都不一样，每一期呢我们的嘉宾都会用一种特殊的方式来呈现，比如30年代的风格，比如说古代的风格，比如说80年代的风格，所以这个春节的特别节目真的是让你挪不开眼睛。而且还有一点就是，接下来咱们马上要开始的这个神仙姐姐的选择第一期，大家都知道这个南温泉啊有一个特点，就是有一个仙女，仙女，对，哎，所以就是神仙姐姐的选择了。那可是有3位男嘉宾哈，为了我们的神仙姐姐慕名而来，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哈。那你想想哈，2位神仙姐姐，3位男嘉宾，对，总有一位要落单，对不对？对呀，就是，所以还是要请各位哈，我们的男士们，如果想获得咱们神仙姐姐的芳心，接下来就要卯足劲儿，让我们掌声有请我们的男嘉宾登场。有请。房性格温柔乐观。来，欢迎我们的1号、2号、3号男嘉宾。大家好，大家好，过年好，过年好哈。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大吉。今天我们的3位男嘉宾哈都比较羞涩哈，也比较腼腆，一上场呢还有点不好意思哈。今天我想问一下3位男嘉宾，知不知道来到我们本期节目的任务是什么？背个媳妇儿回家。背个媳妇儿回家。抢小姐姐的。抢小姐姐。3号呢？抢仙女的，带个女朋友回老家。哎，但是你们旁边就是都每个人都面临着2位劲敌哦，这件事情你们怎么看？我相信我的眯眯眼是最迷人的。眯眯眼，小眼睛很可爱啊，自信啊。2号，我最高，我最帅。哎呦，我觉得还有你最白，特别白。好，3号，我相信我的樱桃嘴是最性感的。他们都好有自信啊，但是我不得不给2位泼冷水啊。今天咱们这个神仙姐姐就是才艺双全，不是大家想的，哎，我高我帅就可以跟你回家过年，不是这样的哟。大家都要努力的去争取，所以为了把这个工作铺垫好，我们提前给3位看一下2位神仙姐姐的才艺秀。注意了，是才艺，因为他们的脸上蒙着纱，男孩子嘛都是这个外貌协会，所以呢咱们先看感觉以及是否欣赏他的才艺来选择。你们接下来的这个投票直接应对了接下来的约会对象。听明白了，麻烦我们的工作人员送上手机，一人一部。好，看仔细，有2位。蒹葭苍苍，白露为霜。所谓伊人，在水一方。溯洄从之，道阻且长。溯游从之，宛在水中央。心里面有答案了吗？有了。哦，我还是觉得就是蓝色衣服这个神仙姐姐比较符合我吧。我觉得她这种气质很让我心动，很迷人。2号，我也觉得怎么选择？蓝色。蓝色，你已经有竞争对手了，为什么你也会选择那个蓝色衣服的呢？比较有那种文艺的气质吧。文艺的气质，然后比较有文采。
那么三号呢？我选择红色。为什么？因为它又像仙女一样，风采翩翩的，就像夜空中最亮的星，已经亮瞎我的双眼。总结了哈，他们都是写歌词，都说得特别的好啊，所以三位男嘉宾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了，加油！神仙姐姐的选择第一关，爱的初见。本关规则：三位男嘉宾在看过两位蒙着面纱的神仙姐姐视频后，即进行第一轮约会对象选择。之后，男嘉宾前往仙女洞，近距离和神仙姐姐接触。此时若其中有男嘉宾想改变约会对象，需通过严格的考核，过关者才能与心仪的神仙姐姐约会。到了我们的面前，那刚才呢，我们的三位男嘉宾是已经做出了选择，所以现在呢，也请你们去你们所选的神仙姐姐的后面站着。谁选红色，相对应的站过去。在我们的蓝色身后呢，是站了两位男嘉宾，然后呢，比旁边那一个要稍微多一个，什么感觉？有没有觉得有点小窃喜？还好吧。还好哟，很谦虚啊。你现在身后呢，暂时啊只有一位男嘉宾，那你会不会觉得就是今天有可能比不过我们蓝色的这位小姐姐呢？不会，我温柔大方，我身材很好。身材比他好，然后那么下面这个时间就是我们的神仙姐姐要转过身来以真面目示人的时间了哈。我们的红色衣服的小姐姐先转身，蓝色的转。一号和二号选择站我这边，我还是心里比较窃喜，因为对二号还是比较中意，觉得他比较有文艺范，然后也刚好是我比较喜欢的风格。两位神仙姐姐终于要以真面目示人了，可当他们取下面纱之后，三位男嘉宾的选择会发生改变吗？对于刚开始的选择，他们会后悔？好，我们的两位神仙姐姐呢都已经揭开面纱了哈。那么揭开面纱，男嘉宾看到神仙姐姐的庐山真面目之后，他们的心意是否有发生改变呢？那一会儿我数三声，三声之后，如果发生了改变的，男嘉宾请往前走一步，好不好？三位听明白了吗？好，三、二、一，男嘉宾做选择。What？现在呢，好像有意思的一幕发生了哈。我们有两位男嘉宾呢是做出了改变，我要问一下我们的一号跟二号哈，当初你们两个都很坚定的选择蓝色哈，那么现在为什么就是见到本人之后发生了改变呢？然后看那个视频的话，感觉有那么高吧，然后可能身高不是太适合我，没想到解开面纱过后啊，那个红色的女嘉宾呢，要更有气质一些，然后更符合我的然后要求，然后就更像仙女一些，然后比较喜欢她。我们的一号呢？这种感觉说不出来，反正就是感觉。揭开面纱过后，蓝色衣服的女嘉宾，跟我想象当中的还是有一定的区别。但是当红颜色衣服的女嘉宾揭开面纱的那一刻，我感觉我像触电了一样。好，那么现在你们都已经决定了哈，想要跟我们的红色衣服的女嘉宾进行约会是吗？好，如果是这个样子，那么就必须呢让我们的红色衣服的女嘉宾啊给你们出一个考题，然后呢你们谁能率先完成这道考题胜出了，你们才有这个晋级的资格，明不明白？啊，而且还提醒你们一下哈，一会儿除了你们能够进入到那个红色衣服女嘉宾的那一队之外呢，还有机会获得跟她一起共同泡温泉的这么一个机会。那当然了，如果说输了的那一个人哈，那么就会自动的跟我们蓝色衣服的女嘉宾成为一对儿哈。规则听明白了吗？明白了。听明白了。好，那现在呢，我就要问一下我们红色衣服的女嘉宾了哈。
有没有想好要给他们两个出一个什么样的考题？想好了。什么考题？是我最喜欢的就是腊梅花。然后我听说山上开了很多腊梅花，谁先给我摘过来给我，然后谁就获胜。那对于刚刚那个考题啊，二位觉得有没有难度？没得，我觉得没得难度，反正他有难度啊。为什么呢？你觉得赶紧你瘦过过来，还有你像胖老哥那种，你觉得不够得行吗？那么瘦，那么不得行，跑过的。跑过你吧，你得。跑过的，要不你都跑过的，你都得行，我肯定更得行。你脚这么短，能跑多远？对，你腿长，你脖子下面全是腿。话不多说，我们就抓紧时间完成任务。谁取到腊梅的时间最短，谁获胜。来，三、二、一，走。现在心情怎么样？有没有很窃喜？现在是三个男生都选择你。还好，要淡定一点。要淡定一点，其实明明就很开心。我现在觉得三号男嘉宾，我有点替你感到担心了。现在你变成了三个人同时竞争，完全没压力，因为我比他们都优秀。你比他们都优秀哈。现在三号男生都选择了你哈，你偷偷告诉我听，有没有对其中哪一个人比较倾慕？有，但是我现在不能给你们说，小秘密。当着众人的面，红衣仙女虽然对自己的心思三缄其口，可其实她的内心却已经有了一个中意的对象。那么这个幸运的人究竟会是谁呢？你觉得你跟他相比，你哪里比他优秀？我觉得我比他有内涵，然后自认为还是挺有信心的。没想到他们俩都选择了红衣服的女孩子，然后还是挺意外的。其实我心里还是挺不甘心的，觉得他们都没有进一步的深入了解我，就草率的就做了自己的决定。其实我觉得也不用着急啊，因为今天只是一个开始，我们的结局哈，真是可以说是千变万化。究竟最后的结局会不会反转，我们现在谁都不知道，所以呢也不要灰心，好不好？我们一切静观其变。此时为了争夺和红衣仙女约会的权利，一号和二号男嘉宾也当仁不让地展开了激烈的比拼。我觉得拿衣服来我的娃儿看视频的时候看起来乖，但是练啥子了过后，我觉得完全没得心动的感觉了。而就在一号二号男嘉宾争得不可开交的时候，咱们的三号男嘉宾也近水楼台先得月，热情地向红衣仙女套起了近乎。我觉得你穿这个衣服好冷了，是不是？快把我的衣服穿起嘛。谢谢。没事，不用谢，不用谢。你平时喜欢哪个耍呀？我平时喜欢看书，喜欢上网。不喜欢看书啊？我正好我也喜欢看书，然后我有几本好看的书可以推荐你看，可以。我喜欢看一些文学方面的。我也喜欢看一些古典文学，我也喜欢看那个徐志摩的诗啊、散文啊那些。他的诗都很有特色，然后是比较温文尔雅嘛。对，我也喜欢，我兴趣还一样的。三号男嘉宾和红衣仙女看来聊得还挺投机的，一号、二号男嘉宾，你们可要努力了。我觉得他看起高高瘦瘦的，然后很清秀，比较适合我那种气质。在这一关中，二号男嘉宾终于如愿拿到了和心仪女神约会的资格，而姗姗来迟的一号男嘉宾就只有在之后的环节中继续努力了。在这腊梅的一个环节，我确实已经努力了。二号男嘉宾虽然瘦，但是他确实耐力比较好，我输到了耐力方面，但是我不会因此而放弃，我就会继续努力。那么现在呢，大家可以看得很清楚哈，我们的其实两队呢都已经自动的形成了，这边就是我们的三号跟二号男嘉宾将和我们的红色衣服的女嘉宾成为一组，那么一会儿呢你们将有机会一起去泡一个温泉进行约会。开不开心？开心开心开心哈。
但是我们这边哈，一号男嘉宾就有点可惜了，因为呢刚才的挑战是失败了，所以呢你将自动的跟我们的蓝色衣服的女嘉宾成为一组，目前暂时没有选择权。好，那么下面呢就进入到今天的第二关，爱的萌芽。神仙姐姐的选择第二关，爱的萌芽。本关规则，三位男嘉宾分别和搭配成功的神仙姐姐在温泉中进行一小时浪漫的约会，彼此加深印象。之后根据原队形，两组人员再进行一轮默契比拼，获胜方所有队员都将有权利邀请自己的心仪对象进行接下来的单独约会。现在还好，悠哉悠哉，完全没有竞争意识。我要在这里再次提醒你们，不管你们之前的配对如何的完美，如果没有竞争，今天三位都有可能打水漂。对，对，放心，不会乱的，不会乱的，最后的胜利者一定会是我，因为我最性感。胸大无脑，胸大无脑，觉得我是最有型最有范儿的。好，接下来会有一个小时的自由约会时间，有没有信心？有，有信心。有，男嘉宾是相当的信心满满。那接下来呢就有请我们的两位神仙姐姐出场，来，有请。请去到我们前一轮的小伙伴选择对象面前，接下来开始你们的约会时间。那么在这一轮温泉约会之后，男女嘉宾之间的感情发展又会出现怎样的变化呢？啊，行，啥来油嘛，啥来油。哎呀，我不敢。啊，没事，可以保护的，啥来油嘛呀。我不敢，我有点怕，我有小动作是冤过的。你放心嘛，我给你做个示好，我有点很好，相信我。你照一下来。好嘛。你快点儿嘞，但是走的都比你快。有的太慢了噻，太一般了，太一般了。你那，你那，你那，你是呀？我是记得脚崴了，不是？是不是我痛？我就是太严实了呀。我是觉得漂亮吗？嗯。哎呦！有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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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事，我在，我在你身，我在你身，我会破的。哎呦嘛有嘛有嘛，没事啊，没事。要不你看我有点什么，你觉得我就是哪里了嘛？别个不要就算了，休息啊休息啊，你不要顾到别个，别不要就算了。三个人的温泉约会还没开始多久，泳池里发生的这一幕却让女嘉宾心里有了自己的想法。二号男嘉宾，我觉得他是一个暖男，是一个很尊重女性、照顾女性的人。嗯，对他很满意，他的外形啊，还有身高啊那些都很符合我的那个条件。你平时喜欢些啥子啊？我喜欢看书。你喜欢看啥子书？比较喜欢看侦探悬疑的。我重庆有的时候我经常去，好久我带你去重庆去那图书馆看嘛。要得要得。我平时喜欢看书啊，因为我是搞那个金融类的嘛。你平时会遇到很多各种各样的客户嘛，就是我要学习很多东西，要看各种各样的书，包括那些文学类的啊、金融类的书啊各种啊。然后平时出来还有我不光是看书，还是读里面的精华。就是《西游记》的话，你平时最喜欢里面哪个角色呀？我喜欢《红楼梦》，我喜欢《西游记》。哦吼！通过对女嘉宾短暂的温泉约会后啊，我觉得女嘉宾还是比较有内涵，然后和她有更多的话题，然后我觉得她更适合我。我发现她是一个很有思想气质的一个小仙女，然后呢，她很喜欢看书，而且是一个很有内涵，很优雅，然后就是。也是我喜欢的那种类型的女生。那你除了看书，你平常还喜欢干啥子吗？比较喜欢旅游，喜欢自驾到云南大理啊那些去旅游。我也喜欢自驾，我也喜欢去旅游，我去过很多地方，
比如说在国内的话，我去过很多，比如说西藏啊那种的啊，还有云南啊、丽江那些，还有昆明，还有山西、西安那种各种地方都去过。对，但我们可以直接坐飞机啊，坐飞机去啊，然后也不累啊。但是坐飞机的话，跟自由完全性质不一样，是吧？坐飞机就是直接到一个地方到另外地方。我们穿自由的话，就可以欣赏沿途的美景啊。我们是去放松啊，没必要把自己搞得那么累。我们是去欣赏，我们出去不是去搞那个累的，我们是去欣赏的。就在二号和三号男嘉宾为了心中的女神争得面红耳赤的时候，在泳池的另一边情景却是截然相反的。你看到这面目之后啊，为啥子会觉得那个大爷觉得很失望吗？失望谈不上，只能说可能看到一号那个穿的红衣服那个美女的那个样子，可能他更符合我心目中女神那种形象。说老实话，其实我看到你不影响我对你也没得啥子感觉的，因为我比较重一点就是二号那个长得比较白白的那种。几个男娃儿都围到他转。我觉得他没啥子内涵的。就像我来说的话，我觉得那个男的看起浪奔浪奔的，一点都没得安全感。我觉得他也不像一个样子啊。我看到女嘉宾和另外的男嘉宾在一起聊天嬉戏的时候，我内心还是比较吃醋，还是有点不平衡。每个人的感觉不一样，我都喜欢他那种啊，比较文静一点的男娃儿的。那像你能够说，我还都喜欢高点的妹妹。看两人针锋相对的样子，想让他们之间擦出火花，只怕是没有半点可能了。玩游戏，我们等你。感谢虫草清肺胶囊对本节目的赞助播出。秋天咳、冬天咳、气喘、胸闷，用虫草清肺胶囊。刚才一个小时的约会时间进行的自我感觉如何？自我感觉非常好，能够和仙女一起约会，简直是，一种很好的享受。非常好，然后感觉了解到了她很多东西。那接下来呢，我们将进行今天的第二轮比赛。这个比赛呢，还是保持这个圆队形。大家看到了，这个水池当中呢，已经有很多这个气球了。只有在这一轮比赛当中获胜的那一组，才有资格去选择接下来和你搭档的另一半，而且也有机会获得你们相互之间约会的私密时间。加油！一号男嘉宾，我们两个都互相不来电，但我们还是很想赢得比赛，为后面的约会创造更好的机会。能和心仪的对象进行单独约会，泳池里上演了一场激烈的竞争。最终红衣仙女这组因为人数上的优势挤破了十个气球中的七个，获得了胜利。而获胜方的选手也因此可以自由选择下一轮的约会对象。可按照规定，接下来的约会只能是一对一的形式。那么红衣仙女最终会在二号和三号男嘉宾之间做出怎样的选择呢？女嘉宾，我数三二一之后，请你做出选择。如果你想和谁进行接下来的约会私密时间呢，就把手伸向他。一、
二、三。没想到他会选择和老男人边约会，但是我相信我自己，争取下一次能够和他有一个约会的机会。好的，接下来两位可以去享受属于你们两个人的私密约会时间。二号男嘉宾幸运地获得了与女神单独约会的权利，可他能够把握得住这一次来之不易的机会吗？喝点红酒吗？我不喝酒。我也不勉强女生，然后做不喜欢的事。吃点那个菜吗？这个应该有一点啊。谢谢。你先吃。如果你喜欢吃麻辣的话，我平时也比较喜欢做饭，然后我也可以去买一个食谱，然后自己学做一下。太好了，我不会弄饭。没事，我弄就好了。也不是因为今天拍电视嘛，因为我也从来没有对哪个女生这么好过，因为今天也是第一次啊，然后怎么心动？我来检验一下吧。好的。谢谢。此时此刻，二号男嘉宾和心仪女神推杯换盏，交谈甚欢，约会进行得非常顺利。不过这样和谐的气氛却是短暂的，因为接下来的第三关对于二号男嘉宾来说，竞争可谓是异常的激烈。那么这位斯文的大男孩能够一笑到底吗？神仙姐姐的选择，第三关，爱的争夺。本关规则，在这一关中，之前嘉宾们配对都将重新洗牌，每个人都有权利追求自己心中所爱，谁能最终牵手意中人，将各凭本事做最后一搏。然后男嘉宾过来，我单独跟你谈一下呀。看来在这一轮自由竞争环节中，一直对二号男嘉宾心生好感的白衣仙女终于抓住了机会，准备率先出击了。通过今天那一天的接触啊，你对我一点感觉都没得吗？我确实没想过，因为我祝你。说嘛。作为我心爱的那个女娃哈，我觉得我为了最有桃花的，可不可以是你那个做个汤圆，可以？有面粉。啊，可以。面粉你。做个汤圆。除了那儿，就是嘛，你个人自己操作嘛。啊，要得，我个人操作。好的。好，谢谢了。我喜欢你，希望你给我个机会。我不会什么花言巧语的话，但是我可以保证绝不让你受半点委屈，哪怕只剩最后一个包子，我都只会让你吃下，不会让你受一点委屈，半点委屈，这是我的承诺。最开始我没有把那束腊梅送到你的手上，不那么完美，我又重新去给你采了一束，希望能挽回你回心转意。芳芳，我喜欢你，芳芳，我喜欢你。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为他放弃了尊严，在大街上像一个小丑一样。我多一点的时间来接触你，你也多一点时间了解我。然后今年我真的想带你回家见我的爸爸。而就在一号、三号男嘉宾都向红衣仙女表明了心意的同时，咱们的二号男嘉宾又去哪里了呢？感谢虫草清肺胶囊对本节目的赞助播出。秋天咳、冬天咳、气喘、胸闷，用虫草清肺胶囊。主要我带你去一个地方。哪儿去？在前面，然后我想给你一个惊喜。我有点怕。不用怕，不用怕，走吧，在这儿，马上到了。红衣仙女，然后我对她的心一直都是从来没变过，情有独钟。然后我觉得她的气质、外貌都和我很配，然后都是天生一对。刚才呢，大家已经做完了这个最后的浪漫表白，有没有很羡慕他们年轻人这种激情？就是觉得撒狗粮，然后让我们两个大胆在这样旁边。有人是很大胆的表白出来，我很喜欢你，是这样的一种爱的态度。有人呢是很浪漫，还有一位呢，就是我觉得是一种踏实的爱，我为你洗手做羹汤。我觉得真的都很棒，其实今天表现的，但是都很棒的前提之下，还是要看我心里面的那个心是否跟你靠近。所以接下来我们将做出今天的终极决定。
在最后这个时间哈，我也想要问一下，就是我们的二号女嘉宾，包括我们的一号女嘉宾哈，还有没有什么想要表达的？我说一点吧。好。其实我还是希望二号男嘉宾再给我一次机会。对，如果说选择我的话，可能是有保证了，然后无论是后面事业上什么都能给你的帮助。二号男嘉宾很抢手啊。是，我觉得每个人身上的闪光点都不一样，但是有些人的闪光点就像天上最亮的那颗星一样，一眼放过去都在看到他。我们的女嘉宾已经表述得非常清楚了，他们的心理环境是什么样子。那接下来成不成就看最后这一下，我们的男嘉宾请出列。好，出列以后呢，我们男嘉宾哈，一会儿请向你们心仪的那位女生伸出你们的手哈。那么就要看我们女嘉宾最后会选择谁哈。今天谁能够抱得美人归，有一个圆满的大结局，那谁又非常可惜又会落单。我们拭目以待。哎，我们等你。感谢虫草清肺胶囊对本节目的赞助播出。秋天咳、冬天咳、气喘、胸闷，用虫草清肺胶囊。长衫书生潇洒登场，亲密触碰拨动女生心弦，心动的感觉。同船聊天更能展露人心，跟你做的事情都挺喜欢的。平时肯定小哥哥身边很多是吧？我感觉那个唱歌的挺好听的，我感觉挺适合你的。你觉得那个唱歌挺好听，你怎么不选他呀？疯狂摘果各有心思。其实我都是每个人都想聊一下，希望跟别人相处还挺好的。只要赢了你才可以和你两人好在一起，赢了的话我才有机会。我怎么想？啊，你没事吧？达成联盟的两人又能否如愿？你是不是一点点了解我的欲望都没有啊？两男三女真情表白，最终几对牵手成功的？可以继续了解一下吗？就请接下来资料花。对。2019年凡人有喜春节特别节目《爱在春天里之书香爱情》，下期为您精彩呈现。